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做披萨业者最近推出着牛肉火锅披萨，就是伫披萨中放这个牛肉汤。这种怪怪的披萨，马上就伫社群媒体引发着话题。行销专家讲，好食无好食，毋是重点，会当吸引着消费者才是关键。这是台南美式牛肉汤，这是披萨。来，你看一下。哇！咱咧请问这是啥物？你无看唔到，这就是牛肉火锅披萨，两种美食揽做伙，随引起讨论。有人听讲感觉真好食，嘛有台南人强要起笑，也有网友客观的分析，讲披萨中迄面看起来无像牛肉汤，较像羹。刚刚看是觉得跟台南的牛肉汤、牛肉火锅不太一样，长得不太一样，也许是人家的创意。人家台南牛肉汤是牛肉清汤，然后那看起来有点像牛肉羹啊。如果东西觉得口味 OK， 那可以接受啦。我看这个完全一点都不像台南的牛肉汤，请不要侮辱台南人的牛肉汤。某人滚水笑伫讲，即马唔拿意大利人生气，连台南人都加入战局，是讲奇怪口味行销真有效，因为就咧讲。必胜客推出牛肉火锅披萨，大米路的起司火山下链，加拿破里的麻婆豆腐披萨，拢引起话题。第一个呢是希望借由这样子来引发话题，不论在社群上或媒体上，大家有了话题讨论之后，就有机会来带动人潮。如果这样的一个产品，它在市场上是认同度跟接受度相对来讲都比较高的状况之下，很有可能就会变成一个长效型贩卖的商品。有人是愈怪愈介意新奇口味的创意披萨，外形甲滋味，要挑战消费者的认知，嘛增加社群媒体的能见度，是讲好食歹食，才能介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